台湾的国军的基本配备有10000块吗？我在这告诉大家嘛，这就是国力不一样，整个两岸的形势已经跟过去完全不一样。中国已经起来了，所以说我在这要讲，台独真不是死活，你要死你自己去死，你不要拖着2300万人跟你一起去死嘛。所以说现在，现在我们负责任的就赶快。 跟大陆展开和平统一的具体的谈判，越早谈对台湾越有利。我说我在这跟大家讲了，就算大陆不对台湾下手了，按照你台湾再走下去，台湾会有明天吗？我们年轻人会有明天吗？所以说我在这讲嘛，民进党这种政府，如果大家再投票投给民进党啊，真的大概派，到时候自己怎么苦，不要去怪别人，怪自己。 我在这告诉大家，不管是投什么，不管是中央的、地方的，千万不要投给民进党。如果投给民进党，将来你苦了，千万不要去叫苦，是你自己讨来的。晚上十点，跟我一起来打圈。